采买的重要场所，因此防疫工作不可少。提醒您到传统市场或夜市要落实10连制、量体温、喷酒精，除了室内饮用以外，要全程佩戴口罩。此外，市场及夜市出入口将维持人流管制，排队的时候也请维持安全距离，严禁试吃及边走边吃。用餐区域及熟食摊要加装遮罩或隔板。防疫期间，鼓励大家预约外带或外送，多加使用行动支付。经济部也和各地市场夜市合作，推出线上买菜网，帮助摊商升级转型。市场和夜市会做好防疫管理，打造安心的采买环境。接下来，请收看《长老发育》。这以下讲这个坐内重流粪。什么叫坐内重流粪呢？毗卢遮那所坐的宝座，说法那个宝座，在宝座里头出来了无量的菩萨，所以叫坐内重流。重流，那么分为十段来解释座内的所出现的这些大菩萨。十段，第一段名他出处，第二段想这些菩萨的类别，第三段嘛说这些菩萨的名字，第四段嘛，究竟有好多数字，解它的众数。第五段嘛，说这些大菩萨心供养，供养像云那么多，无数量的，叫心云供。第六种呢是供众海。第七种呢是敬药佛，第八种呢是坐本座，依着本方而坐座。第九种呢赞叹这些个众流的菩萨的德，行菩萨道的度众生的德。第十种嘛，这些个众流菩萨他要一记赞佛，分这十种啊。第一个是名出处，尔时如来狮子之座，众宝妙华，轮胎击毕，集住护佑，入世一切庄严具中，四现的宝座，在这个座中出现的这些大菩萨。座呢，狮子座是总说一切众宝庄严，就说这个座呀不是一般的座，有众宝庄严，座有轮子，能够随便转的活动的，有胎机，还有其他的种种庄严呢，是庄严这个宝座的。那么要以表法说，佛所坐的这个座就是法界，法界。
咱们经常说法界，界是什么意？咱们讲四界呀、此将彼界呀、界限呐、界即分际呀，这个界不作入世讲。法界的界是能生意，界生诸法。要依报是果道，气世间，要正报说他的法，说他身体，把这个所有在这个宝座当中的一个极微细的极浅细的一个微尘都扩大成是法界，能容一切。这个座呢是遍一切刹，佛所做这个表宝座呀是骗一些岔度，那么佛这个座中常时出现的一切诸菩萨、一切诸法、一切如来演唱的诸妙宝具，都从座中出。咱上午讲的法空，因为这个座是空的，是法空之离体，以法空为座，以万恒菩萨道为庄严，所以才能生一些菩萨。这座中一一宝庄严具里头都出现佛刹微尘数菩萨摩诃萨，说出现的菩萨好多呢，微尘数那么多，微尘有好多，出现的大菩萨就有好多，这是形容词啊，言这个宝座所出生的菩萨之多。第三种呢，就是列名这些菩萨的德号。海会自在神通王菩萨摩诃萨，雷音普振菩萨摩诃萨，众宝光明吉菩萨摩诃萨，大自日荣坚慧菩萨摩诃萨，不思议功德宝资印菩萨摩诃萨，百目莲花集菩萨摩诃萨，金焰圆满光菩萨摩诃萨，法界普音菩萨摩诃萨，云音净月菩萨摩诃萨，容善容猛光明闯菩萨摩诃萨。这叫上首，上首所有的跟他一同的大众，跟同类的菩萨，那数量很多的，数量很多的。说菩萨的以这个上首十个名号，表示是十方，表示十方，入世等而为上首。那么大众有好多呢，有众多的佛刹微尘数同时出现。咱们经常说佛刹微尘数，一个佛刹指着三千大千世界，把这三千大千世界抹为微尘，那么是众多的佛刹都把它抹成微尘，一个微尘又是一个佛刹，都是重重无尽的，
出现，同时出现。尘刹有这么多，有这么多。那所言的具，言具就是宝座所有的言辞的这个工具，那更多了。这种叫不可思议的境界相。那么这些菩萨到了法会当中，出现了之后，见了佛了，要行供养。先是礼赞，礼赞完要行供养，边赞边礼边供养。供养的物质形象来说，像云是一样的，云是重重叠叠的啊，没有数量的数量。说哪些个像云那么样多的宝物呢？说一切摩尼宝花云，一切莲花妙香云，就是花就供养这些个花，这花香的就是这么点的香了。一切宝圆满光，宝都有放的有光明，圆满的，说的光明之多了，没欠缺的啊。无边境界香焰云，香里头放出那个香焰，像云那么多。日常摩尼轮光明云，一切乐意音乐光明云，无边色相一切宝灯光焰云，众宝树枝华果云，无尽宝清净光明摩尼宝王云，一切庄严具摩尼王云，如是等诸供养云。有好多有佛世界微尘说，这行供养啊。哪些人行供养呢？诸菩萨，彼诸菩萨是宝座所出现的这些大菩萨，满意菩萨都入上士供养，一菩萨入士供养，一菩萨都入士供养。这个所供养的这些财物了、宝贝了，在这个道场里头，四现。众多菩萨行这个入尘刹的供养，已经是不可思议了，数字之多。更不可思议的呢，相续不绝，是不断一直这样供养下去了。所以拿云来显示，就是这供养具啊之多，各种的色相，因为合归离体是自然无性，以智慧观察，这些个诸法诸供养具是由法性空而生成的，生成的无生法。这个意义了，咱们前头说的很多了，这是无尽深云，重重叠叠的，能够现所现，把这些宝物现所现，能现和所现，能现的是现量解，所现的也是现量界，就是应用而来的，作意而已。这宝物从哪儿来的呢？从他的细念供养来的。供养完了又到哪里去了呢？收在什么地方？
来无来处，去无去处。嗯，普遍含着慈运，就像那法语似的，慈悲运舍，利益万物，从从无奈。供养完了，要药佛。这个意思啊，咱普通是没做了，除非上早晚殿，站完了要药佛，念着成佛号，啊，佛在世时候，那些个供养佛的或者比丘或者菩萨僧，他们磕完头了，一定围着佛要药。少着那三圈，药佛三咒，三扎；多着那七扎，或者要无量扎，不计数的，要了一圈又一圈，要一圈又一圈。嗯，要完了，完了自己选在你应得的方向，应该做什么地方。都有一定数字的，对，一定位置的，这个大家懂了。什么每一班每一班来，你该坐什么位就坐，对。什么来的时候，早前，大概屋里头上完电，打整清洁，说紧等紧等。打整完了才能进，一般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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是有次第的，有次第的。嗯，进来如坐而坐，就坐自己的应坐的地位上坐。嗯，解家福坐咱们就没有了。什么叫家福坐呢？双盘膝，叫金刚坐。嗯，左右脚相盘。哎，叫双盘膝，叫家福坐而坐。哎，这些个坐上坐从宝座所出来的菩萨，各有方域，各坐各的本方。从狮子座东方出来的，那你这就自己的画线，画狮子座也画狮子座，坐在东方；从南方出来的就坐南方。从北方出来就坐北方，各坐各的方，十方，从这十方还有上方下方，闻得到吗？像我们这样坐，寡对的前面对着一方，佛是圆满身，坐东边的看着佛是对着他，坐西边的看着佛还是对着他。我们有的殿里头修，像观音殿嘛，啊，有六面观音，有四面观音。你从东门见，东方的观音不对着你；南边见，南方观音。所有有一个门，准有菩萨像对着你。这是取其圆满的意思，圆满的是吧？自己画，自己做，自己知道自己的方向。这都是由这个坐现的菩萨，他的心，他的智慧，他的神通，南方，身南了，一坐下来就入了三昧了，就入了三昧了，解家福坐，就是那叫一般的叫金刚坐，金刚坐，坐了下来。闻法了，来的目的就闻法了。完了他就入定了，定宗闻法。佛也是定宗说法。药佛完了坐下来来定宗。定宗。定宗而现的智慧。定生起了智慧，智慧就是动意了，
定是静意了，自是能动了，动什么呢？要赞叹佛，这就是礼佛供养完了，要赞叹，赞叹。赞叹佛立生的功德，同时呢，也表达他自己。每个菩萨所赞叹的佛功德，赞叹的不同。为什么？他修哪一法，对哪一法成就了，有深入的认识，深入的认识。他就以这个法赞叹佛，因为世诸菩萨所行的清净，所行是他所的做，所做的作为，不是口说、身做、心里圆念、身口意三业了，都是清净的，清净的。业用广大入海，然后体性是广大入海，所以它产生的业用也是广大入海。一位一位菩萨就说：“我得了什么法门？我得了什么法门？”以此这个我所得到的，那就是随佛所教授，我得到的，那就赞叹佛这个法门的功德。说得智慧光，照现普门法，照现普门法，依着这法，随着佛所行的一切无障碍，随顺诸佛所行的教化众生的事业，无障无碍，神通自在。要是有障有碍，不是大菩萨了。这个无障无碍说明什么呢？显明了，说明啊，这些菩萨已经断了烦恼了，出无明了。不只是阿罗汉求了断思惑，这些大菩萨了，他连无明惑也出了。只是修行锻炼，除他的习气，除他的习气。祸出了，还有习，习没出呢。随顺诸佛的教授，随顺诸佛利化众生的事业，没有障碍。没有障碍。弘法利生啊，第一个先得有辩才，先得到辩才无碍。在一切法上证得他的体了，而起的妙用，在这个妙用当中要观机说法，对什么机给他们说什么法，得到的是什么呢？不论得到哪一法，都是不可思议的解脱法门。就是心思、口里议论，都能表达不出来，就叫不可思议。换句话说，除了甚深法，甚深法是不可思议啊。注意，如来普门之地，如来的法通达无量的，所以就无量的门，无量的门就叫普门。宜得一切陀罗尼门，悉能容受一切法海，一切法都能容受，像海纳百川似的，能容一切水。那么这个陀罗尼叫什么呢？陀罗尼我们一般说是正定，但是又翻的种词，
总的意思呢，总一切法实无量意，每一法含义很多，那无量法合起来那个义理就更多了，所以叫总持门。善住三世平等自地，善住，善住边就是方便的意思，善巧方便。三世呢是过去、现在、未来。把过去的法、过去一法、现在实行，未来一法提前实行，现在一的法现在就实行，就是三世，过去、现在三世。咱们经常说，过去的法已经过去了，现在的法不住，未来的法还没来，但是你得有这种智慧，过去即是现在，未来即是现在，现在即是过去，即是未来，所以叫平等平等。那么因为这个性法体法不变故，随众生缘的缘法幻化故，不存在的。对，这种的道理这已经得到了深信广大的喜乐，而证得法性离体了，这都是地上的菩萨。等了出地了，那就大欢喜地，那地地都入世了，这都是地上的大菩萨，无边福聚。这些个菩萨啊，都是无量劫来行菩萨道的。历世众生所得到的行道利益众生的时候，他有得于心，就是在世上一切法都是世间相，在世间相上能入到平等自性的一真法界的离体，因此他呢产生了广大的喜乐，因此他三世达到平顶自地，因此把无边福聚行道得之于心，这些是极善清净的。说善吗？这是达到善的顶点了。清净呢，就说没有能所，没有对待，没有分别，这叫清净的。凡是有能所、有能入、有所入、有能障、有所障，都是不清净的。离开能所，离开对待，一切法平等平等，证得了真如的离体。这种境界相呢，就是第十一种，虚空法界没不观察。虚空还有什么观察的吗？虚空不空，法空不是虚空，用虚空来形容法是法空，法空里头还含过来翻译不空，空即不空，空是指离体说的，不空是离体所具足的诸佛的无漏性功德是不空的，福德智慧无量，就是空即不空。那么经上说，有的地方说它空是真空，那不空是妙有，妙有非有即是真空，真空不空而产生一些妙有。这个道理不是凡夫境地啊，不是二乘境地啊，
不是初发意菩萨境地啊，是究竟的大菩萨的境地。虚空法界观察什么呢？观察虚空法界所有一些事事物物，不能利益众生，你拿什么利益众生啊？十方世界一切国度所有佛性显情供养，这是十方世界当中哪一处所哪一个国度有佛出行了，那就有佛刹，就到那个佛刹去供养诸佛，供养佛加个勤呢，是不懈怠的了，不懈怠了，永远猛猛精进供养佛，无疲倦无懈怠。这一下呢，这些菩萨赞叹这些菩萨的功德，座内出现的这些菩萨的功德，十住菩萨所行清净广大如海，上来所举的这些菩萨，这些菩萨是无量的了，无数量的了，那举个十个为首者，每一菩萨就代表了无量菩萨，他们所行的道业，上向诸佛求法，下化众生是利益众生，都是清净的，立生事业是清净的，立生事业是广大的，那么把它总说起来，要数说所行的是什么呢？身口业，菩萨的身口业广大无尽藏，含藏的身四现是无量众生身，利益众生，说无量诸法，心业呢就证得法性离体了，是依着体而起的妙用，起的妙用，就是三业广大的。得佛的智慧光，得智慧光照普门法，法形容的就像门一样的，是通达意，因为这个法能通达到佛地，从凡夫通达到佛地，这是法无量，因为有智慧，智慧光照，能够得智证一切法，这一切法就叫普法。随顺诸佛的所行，没有障碍。诸佛怎么做的，这些个菩萨都能去做；诸佛怎么利益众生的，这些个菩萨都能入世利益众生。身随佛行啊，他的身体就是佛怎么做我怎么做，这些大菩萨都做得到的。这举几个身了，口也入世，佛怎么说法利益众生，这些大菩萨也入世说。意呢，那都达到本性了，都达到佛性了，以佛性为他的意念。所以第四句就是能入一切辩才法海，辩才无奈，是语业了，
你也是辩才无难，就是得法清净，得法清净。得不思议解脱法门，得不思议解脱法门，要他自证分说的，他的证得到了，真的不思议的解脱。这个是这个解脱呀，把它说清楚，说不清楚，意乱也表达不出来。人家解脱的很深，入味的很深。第六句呢是住于如来普门之地，说证得的果位了。这个普门地要整这十地圆满了，普光明地了。那么一切众生的这些个大菩萨所证得的，跟一切众生对比，跟众生对比啊，那众生呢，那就需要这些菩萨来度，但是得有缘呢，你要入法界，得有个入法界的因，没这个因入不到的，得到这些大菩萨度脱。也得有个缘呢，没缘是进入不到的。所以说这些个大菩萨啊，他们都得到种子法了，已得一切的陀罗尼，悉能容受一切法海，一切法都能具足。福德智慧清净广大的，善住三世平等自地，他的智慧已经是以理成事的理法界无奈，成就四法界无奈，也达到了理事无奈，这进驻于四事无奈，他已得到这个深信呢，是不同的了。他的信成根，已经证得了，证得自己最初所信的。就是初发心的时候，这个信心，到你成佛了。成就佛的果德了，圆满了，这个圆满心就是究竟心，出发心是成正觉，入世二心出心难呐，最初那个心呐，很不容易发起，发起了使它长养不退失，很不容易了，所以叫善住。善住，我过去、现在、未来，三世的智，平等平等的，在众生跟佛，佛佛平等，是指佛那个身是法性身，法性身是正德的法性身。那众生呢是烦恼业苦，烦恼业苦，那诸佛呢是智慧光明，那凡夫跟诸佛两个对比的话，从凡夫进修证得果了，那跟佛无二无别了，当然佛的成就佛果了，那么众生呢，众生还没有刚发因或者发了菩提心，渐渐也入世，这书上讲啊，在这个问题上
在什么后头问名篇，菩萨问名篇，那就要加以详细解释了，也有修行的次第，说十方住来住如来啊，同一法身，在众生有六道轮回，但这法身并没失掉，并没失掉，只是具足很多杂眼，杂眼，眨眼就法身不清净了。那这里头就说烦恼和菩提，佛有烦恼没有？佛没成佛修行时候本来有烦恼的，他做众生时候没烦恼吗？他修成了，有烦恼的断了，没烦恼了。那众生的法性立体，众生的法身没烦恼，现在呢流转生死了之后有了烦恼了。那众生的菩提就是性体本来是有的，本有，很像你造了很多的业，有了很多烦恼了，那现在就没有了，现在就没有了，没有了什么菩提性，没有了，不是没有了，是没了。那诸佛做众生的时候也是迷了，那现在佛觉悟了，成了，那现在就有了。众生跟佛本来是平等的，但是迷悟不同伦，不是一类了，一个迷一个悟，众生是迷，诸佛是悟。这以下引证啊，很多经，这些经大家都不懂了，不解释它了啊。烦恼的业苦，众生都具足的，因为具足过烦恼业苦嘛，就是众生是有的，那一切诸佛呢？圣性是修得的了，他没烦恼了，没烦恼了，那他做众生时候也有了，那现在没有了，那佛以前是凡夫的时候照样有烦恼，现在他成了境界，成了正觉了，没烦恼了，那众生与佛呀就这样颠倒了，颠倒过来颠倒过去，要他体性来说，佛的体性，众生的体性，平等的，但是为什么差别了呢？一个迷一个悟，悟有深浅呢，所以有三层的差别，你又有深浅呢，而六道不同，都入世，说假使了解这种道理了，三世的过去现在未来所有一切诸法言法净法，在性体上全部都是平等的了，什么成型的，要这样理解，这样深思，你能达到进入的世事无奈境界，这就是华严所解释的道理啊，这样就能入华严义，理解华严经了啊，也能够懂得这种道理了，善助一切自地，善助一些自地，地是含着生育生长，
一切事物最后还归于地。所以说一切诸法归于佛智，究竟的就是一切智。无边的福聚，极善的清净，没净以前有障碍了，有障碍福就没有了，没有福就说他这个福聚就是清净无染说的。要把这一切障障福的障智慧的把它捐除，那就清净了。无边的福聚即散清净，就是把它的障碍业缘虚空的法界没不观察，观察观察虚空，就是观察观察法界意，观察观察法界意，就成就智慧了。由于观察法界和虚空的道理，法界和虚空道理，虚空是形容法界的，形容法界，但是你要想恢复你的法界的性体，必须应修而得。现在我们是学，学是在解地当中。说你光信了，信了还不明白呀，不了解呀，信而后求解，求明白，求明白当中就知道了怎么样修。修完了才能证得呀，这叫信、解、行、证，这四个次第。有的一信就具足解行，信了就具足解行。说这些过去属劫所修行的，所以他就能够入到法空的理。这就是在佛教中叫顿悟，顿悟。所以明白了，不能一下弃证，那叫渐修。渐修不离开顿悟，顿悟离不开渐修。不过是事有先后，业也有前后，业又有后，也有薄。不是你一切业都是平等的了，业有时候不平等，不平等就是业有先后、轻重缓急，有这些差别。现在智慧增长了，我们是福业，福业，把业呀压服，使它不再增长，而不是断除。我们断除。当代佛门奇宿，梦参老和尚，1915年7月13日，生于今吉林省白城地区。1931年，在北京房山县兜率寺出家，一生学通显密，教通八宗，畅讲华严，力弘地藏，虽蒙雷泄之灾33载。弘法心智未曾稍歇，于2017年11月27日，在大陆五台山安详示寂，享寿103岁。感恩梦参老和尚一生演说大乘，少龙佛种，缅怀风范，祈愿老和尚早日趁愿再来，慈悯度众，利乐有情。哇哦，狗狗好可爱哦，但是没有主人的狗狗希望有人爱。你可以选择狗狗的品种，
但是不用选择的是他们的忠心，他们缺的是一个机会。在外面流浪的狗狗们也渴望您的关怀，需要您的帮助。台湾救狗协会邀您一起护持、救护、养护流浪狗。话拨账号5001-6766，5001-6766，户名台湾救狗协会。重阳祭祖阳孝道，万幸祖先普回向，祈愿长辈福久久，众等礼拜金刚忏。10月14日农历9月9日上午9点开始，恭请广护法师领众线上礼拜金刚宝忏。电话03989-9319，03989-9319，03989-8686，03989-8686，宜兰大悲观音道场。生命电视云林观音讲堂举办恭送普门品暨佛前大供，下午大悲忏暨慈悲施食法会，恭请广护法师主法，日期10月17日上午9点开始，地点云林观音讲堂，云林县虎尾镇新兰里竹围60-3号李斯特加油站后面，电话05-633-1565，05-633-1565，敬请与会菩萨做好防护措施并保持社交距离。当日上午8点半，斗南火车站前备有接驳车。这是佛陀的心愿，这是菩萨的心愿，只要不断弘扬佛法，就会有那么一天，不在乎需要多少年，不畏惧路途多遥远，只要佛法尚在人间，世界有一天会改变。再来，他们现在暂时清凉了，祈求地藏王菩萨放光加持。所以各位要念这个嗡婆拉摩林多林沙波诃，蓝色的光，这个光不是光加持往生者，你身上在生病啊，那边酸那边痛，哎呀，妈妈哪里有癌细胞，你要经常念这个咒，地藏菩萨灭定业，它已经发生了嘛，啊，这个蓝色的光哈利子就照在他痛苦的地方。所以各位每个人都可以大慈大悲的，你在医院，你在门口，每一个人走过去，你都嗡婆拉摩林多林沙婆，我给你佛光加持啊，愿你身上的都消除掉，不管认不认识。所以学佛可以24小时慈悲的。所以我们现在念这个地藏菩萨灭定业，各位你观想地藏王菩萨，最好你把你自己观想成地藏王菩萨。大乘佛教要升起这个佛慢，我要承担佛陀的啊责任，普度众生。要把自己观想成地藏王菩萨，这个是最好修行的方式。各位不要再做女人了，好不好啊？不要再做男人了，好不好？要去除我相啊！我们要把自己变成佛菩萨，要这个承担啊！所以你最好观想你自己是地藏王菩萨，放光。嗡婆拉摩林多林沙婆诃，来。嗡婆拉摩林多林沙婆诃。嗡婆拉摩林多林沙婆诃。嗡婆拉摩林多林沙婆诃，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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嗡婆拉摩林多林沙婆诃。各位刚刚听我讲大宝法王的故事，他的口水啊滴在那个痛苦的众生，他马上就离开痛苦了。所以你这个嘴巴经常念佛诵经持咒讲好话，你的嘴巴的口水，你的口气，你的声音都可以利益众生啊！一定要记住啊！所以以后不要再骂人啊！你早上跟你老婆吵架，下午去跟人家念阿弥陀佛，念出来都是刀啊，都是枪啊，对方被你掐死了啊！所以因为你这个嘴巴，那个嘴巴造太多恶业啊，人家念阿弥陀佛，你这个人喜欢讲是非，念出来都是剪刀啊，
啊，所以你要修啊，修一定要真修啊，从你的心呢，透过你的嘴巴改变你嘴巴的行为，你的声音啊，你的口水，你的语气都可以度众生的。所以修行人呢，眼睛不要瞪人家啊，眼睛要学观音菩萨，哪里有困难，哪里需要我帮助，耳朵要听啊，不管这个人在骂我，都在念阿弥陀佛，哦，我都转成好的啊。所以呢，这个手不要去打麻将啊，啊，手不要去杀动物啊，这个手要打手印，帮助老人家按摩，哎呀，放生，要把手转成功德啊，你这个手可以医人家众生病啊，跟人家握个手，对方好了啊。所以各位，你要把自己变成功德，千万不要把自己变成业障、倒霉鬼，对不对？你走到哪里，人家本来生意很好，你这个倒霉鬼一去没生意了。所以各位要修行，要变成自己能够利益众生，所以要多念这些咒，多做这些善事，能够帮助每一个人都有力量帮助众生，影响世界。请记住这句话，佛教讲空没有单独存在的，我们只有互相影响的生命，互相影响的世界。西方的蝴蝶挥挥翅膀，东方就起台风，这个世界是互相影响的。所以各位了解如此，我们今天晚上这边不是唱歌跳舞吃肉杀生，大家有慈悲心啊，念佛吃咒，世界就越来越好，他们就一直越来越超度，所以祖先就超度，子孙就好。你一个人做好，祖先也超度，子孙也好。哦，原来我一个人可以影响整个周围的世界。所以各位要把握这个力量，心灵的力量不可思议，就这个意思。护身功德殊胜行，无边胜福皆回向，普愿沉溺诸众生，速往无量光佛刹，十方三世一切佛，一切菩萨摩诃萨，摩诃般若波罗蜜。